一年一度的书展触发一场写真集大战啊！一班靓模年年斗过你死我活，今年又再添新面孔啦，包括向展邦同向展威力捧的 Jumbo 同 Vivian，他们出动2000万银弹在游艇为二人拍湿身写真，在尖沙咀码头吸引大批途人围观。 Vivian 以清爽短发和健康肤色取胜， Jumbo 就融合性感和高贵于一身。二人都说不希望和其他全裸或者露毛的写真混为一谈，更加直斥这些是低俗过火，扬言自己的写真是不会变成色情书的。